只有闯过这关的才能解锁新的。讲道理，说实话，这个游戏真的有点虐手啊！换了枪之后，还有个新技能追踪。4块大洋果然没白花，吹爆这把枪根本不用担心打不住敌人，只要能躲过粉球球就好。攻击对这个粉球球是不管用的，必须得踩。哟，地下这一滩是什么？还能钻出小人？你也太会伪装了吧！还好我比较谨慎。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我怎么会掉下去？处处是陷阱啊！我有种不好的预感。Oh no！ 这个金币会积累吗？要是能积累的话，多死几次也没什么坏处嘛。下次可以多买些道具。飞过来一个像糖一样的东西，那自然是不能吃的。你别老乱扔，扔得我都措手不及。虽然糖很好吃，但现在吃到我就狗带了，尽量不要被打到就好了，打得我手忙脚乱。OK， 硬币到手。你们一定很奇怪，解说为什么突然停止了？我连说话的功夫都没有了。这个游戏真的是茶杯头吗？不是悲剧吗？不要问我为什么不走。我要是制作人，马路那边一定会有障碍，我就说一定会有东西吧。可惜呀，这锅炉，小看我，让你尝尝我的厉害。好的，上一次主要是给大家示范一下。这个，我编不下去了，麻烦帮我编个理由。在线等，挺急的，很恐怖，看到没？无所畏惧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但我依然是盖地虎的天王，镇河妖的宝塔，躲得过初一，说明15也能躲得过。是时候展现真正的技术了，看招！太不容易了。哎呀，差点没招架住，最后一哆嗦了，稳住，还有2命，妥妥的。大获成功，那个 B 就是最高的评价 ，Best 就是最好。欲知后事如何？